全世界造型最奇特的10个鸟巢。你以为鸟巢只是几根树枝搭成的简陋小窝？这些天才建筑师会彻底颠覆你的想象，从重达1吨的鸟类摩天大楼，到用蜘蛛丝悬挂的瀑布吊篮，从装饰着瓶盖和花朵的求偶艺术馆，到能防蛇防盗的空中堡垒。大自然的设计永远超出人类的脑洞。今天我们将穿越雨林、沙漠和极地，探寻全球10个最疯狂的鸟巢，看这些羽毛工程师如何用泥巴、唾液，甚至仙人掌刺，打造出堪比科幻大片的生存杰作。第10名，金丝燕。别看金丝燕的头小，飞起来可是一点都不含糊。它们身形流线，飞行迅速，是鸟界的空中舞者。更神奇的是，它们不筑巢于树上，不在地上，而是偏爱山洞、峭壁，甚至废弃建筑物的阴暗角落。而且它们的窝是用嘴巴吐出来的。你没听错，金丝燕的燕窝不是用树枝、草茎编织的，而是用自己的唾液铸成的。每到繁殖季节，雄性金丝燕就会开始疯狂分泌口腔中吐出一种富含蛋白质和矿物质的胶状唾液。这些唾液会像胶水一样在墙上粘成一道道白色丝条，层层叠叠，最终铸成半月形的窝。这就是我们餐桌上那奢华燕窝的来源。听上去有点像鸟界的建筑师用口水泥浆盖房子，但你别小看这口水窝，它可不是所有燕子都能做的。金丝燕的唾液有特别强的凝固性，在空气中能迅速变硬，形成坚固的结构，而且颜色晶莹洁白，这才成了最受欢迎的官燕或白燕。不过有些燕窝看起来黄黄的，甚至略带红色，那就更稀有了，被称为血燕。你可能会想，这该不会是燕子吐血吐出来的吧？其实不是，科学家研究后发现，血燕的红色是因为巢穴的环境湿热潮湿，唾液中的化学成分发生变化所致。尽管它们看上去更加高端，但实际上营养成分和普通燕窝差异并不大。别被高价神话忽悠了。说到采摘燕窝，那可是个危险又费工的活。以前采燕人得冒着生命危险攀岩爬壁，甚至吊在100米高的峭壁上去摘巢，稍有不慎就是摔成燕窝。现在很多燕屋改为人工养殖，但燕子可不是你请就来的客人，它们挑剔得很，屋子的湿度、气味、通风、光线全都得模拟原始洞穴环境，否则它一看不顺眼，拍拍翅膀就搬家了。那么燕窝真的有那么神奇的滋补效果吗？从成分上来说，燕窝含有丰富的水溶性蛋白质、氨基酸、多糖和表皮生长因子，有助于皮肤修复和免疫力提升。但你要说它是包治百病的仙丹，那就有点吃人嘴软了。燕窝更适合当作温和的日常滋补品，而不是救命稻草。所以下次喝到那一碗金贵的燕窝汤，不妨想象一下那只辛苦吐泡泡的金丝燕吧。它飞越千山万水，不为别的，就为了在一个潮湿的角落里筑起那一座凝固着希望的口水小屋。第9名，火烈鸟。首先要知道，火烈鸟是水鸟不假，但它们绝对不随便把蛋扔水边。相反，它们喜欢在咸水湖或碱水湖边那种寸草不生，连蚊子都觉得咸的地方动手造巢。为啥？因为越是极端环境，捕食者越少，竞争越小，火烈鸟养娃也就更安全。那它们怎么造巢呢？不是捡树枝，也不是刨沙坑，而是用嘴一点点地抹泥巴建塔。没错，是嘴工火烈鸟一边站在浅水区，一边用嘴巴叼起湖底的泥浆、腐殖质和碎石，然后堆起来，一点点筑成一个又高又窄的小火山丘。这个小丘通常高达30到60厘米，就像迷你版的单人王座。巢顶是个浅浅的蝶形凹槽，专门用来安放那颗珍贵的蛋，避免被水淹。整个建筑外形看上去有点像是泥做的生日蛋糕，而且火烈鸟对巢的位置也相当挑剔。巢要建在能看清邻居的位置，但又不能太近，以免鸡犬不宁。要靠近水源，方便饮水和觅食，但又不能建在涨巢区，否则蛋泡汤。一个理想的火烈鸟巢区往往像极了一片火山群，成百上千个小泥塔整齐地排列着。粉红色的火烈鸟
像开大会一样优雅地围绕在各自的火山口周围，十分壮观。你以为建完巢就轻松了？错，火烈鸟爸妈还得24小时轮班做塔，蛋下去之后，父母轮流孵化，爪子固定在塔顶的小窝里，姿势必须精准，不然一个屁股坐歪，蛋就滚下去了。而且在孵蛋期间，火烈鸟还得不断地用嘴调整巢的结构，添点泥巴，稳住高度，这工作量堪比专业泥工和保安2合1。更离谱的是，有时候火烈鸟居然会偷巢。如果自己没时间造，或者看到邻居家的巢位置更好，它会趁对方不注意偷偷把蛋移民，甚至干脆赶走原主，强占巢穴。这种行为在鸟类界并不少见，但火烈鸟的巢太难造了，偷一个就省去好几天嘴力劳动，所以这种泥塔抢夺战也时有发生。最后等小火烈鸟孵出来，它们还不能马上下地走路，小鸟得在高高的泥火山巢上练习几天，直到能稳定站立，才跟着爸妈蹒跚下塔，迈向火烈鸟的社交生活。第8名，红寡妇鸟。红寡妇鸟是一种小型鸣禽，分布在非洲南部，以雄鸟在繁殖季时夸张的黑红配色和夸张到拖地的长尾羽而闻名。你可能会以为这种鸟的重点是羽毛，其实它的巢才更值得吐槽。红寡妇鸟不搞普通的鸟巢，它们的巢不但奇形怪状，还特别讲究排场，甚至有点花哨到离谱一般的鸟筑巢，是为了藏得好，防得住。毕竟野外处处是潜在的捕食者，但红寡妇鸟雄性却偏偏反其道而行之。它要的是显眼，要的是夺目，要的是吸引雌鸟的眼球，简直就像自然界的鸟界相亲节目。雄鸟会在高高的草丛或灌木丛中专挑最显眼的位置开始搭棚子，但不是搭一个，而是搭一串。它们通常会搭建多达10个以上的巢，像极了精装样板房，供雌鸟前来看房挑选。每个巢都呈现出一个独特的风格，有的是吊在细枝上的椭圆形吊舱，有的是像缩小版的篮子，还有的巢竟然还带个入口隧道。你没听错，他们会用细草、藤条甚至蜘蛛丝把巢口拉出一条滑道，仿佛是在说女士请走 VIP 通道。而最离谱的是，这些巢不是真的要住的。红寡妇鸟的雄性大多不会负责抚养后代，它们筑巢只是为了秀肌肉，展示技能，吸引配偶。一旦有雌鸟看中了其中一个巢并成功配对，雄鸟立马拍拍翅膀跑路，继续在别的树上当建筑狂魔。而那些没被选中的空巢就跟被遗弃的楼盘一样，孤零零地挂在草原上，摇摇欲坠。科学家对这种巢隙炫耀的行为十分着迷，研究发现，红寡妇鸟巢的质量、位置，甚至巢材的选择都和雄性的吸引力息息相关。建得好的巢能大幅提升雄鸟的配对成功率，所以你就能想象，这些雄鸟为了求偶，天天搞装修，精益求精，堪称非洲草原上的鸟界公头。不过这事儿也不是那么容易，有时候一只红寡妇鸟辛辛苦苦搭了10几个巢，还是没人光临。而那些尾羽又长，歌声又好听，巢又好看的鸟中男神，简直就是全草原的女神收割机。总之，红寡妇鸟的巢不只是鸟窝那么简单，它是一个求偶广告，是鸟类界的建筑奇观，是动物行为中最戏剧化的一幕。别小看这小小的巢，它承载的是一只鸟用尽全力的炫技、情感与繁衍野望。第7名，绿胸太阳鸟。绿胸太阳鸟的建筑选址就够讲究的，它们通常选择在树枝的末端或者藤蔓的垂挂处建巢，这样的位置不但隐蔽，而且远离树干，难以被蛇、猫头鹰等掠食者轻易接近。像不像有人住在高空吊舱里，远离喧嚣，独享宁静？而建材方面，太阳鸟绝对是个勤俭持家的环保主义者，它们用来搭巢的材料五花八门，从蜘蛛网、枯草、苔藓、羽毛到废弃的塑料丝线，全都被它们巧妙利用。尤其是蜘蛛丝，不仅轻盈柔韧，而且具有很强的粘性，堪比天然胶水。这些材料被鸟妈妈用尖细的会一点一点的编织起来，像是用针线缝补衣服一样，慢工出细活，几天甚至1-2周才能完成。更妙的是，绿胸太阳鸟的巢
通常是一个带状吊舱，整个巢就像个垂直挂着的小布袋，外观毛茸茸的，内部则柔软温暖。入口一般开在侧面，并且还会装个遮雨棚，一小片向外延伸的屋檐，既能挡雨也能防晒。这种设计既实用又美观，连室内设计师看了都要点个赞。值得一提的是，雄鸟在这方面通常不太出力，基本全靠母鸟独挑大梁，从搜集材料到编织结构，再到最后的内饰软装，都是母鸟亲力亲为。而这些努力也都是为了一个目标，营造一个舒适安全的鸟宝宝。玉儿，是你以为这就完了？不，这个巢还会伪装。很多绿胸太阳鸟会在巢的外面粘上枯叶、苔藓或者小树枝，看起来就像是一团随风摇曳的植物残渣，很难让天敌察觉里面其实藏着生命的摇篮。也就是说，这不单是一座艺术品，还是一件隐形斗篷。科学家们对这种巢的设计也赞不绝口，认为它是自然界进化出的奇妙成果之一。通过这种巧妙的结构与选址，绿胸太阳鸟最大限度地保障了自己后代的存活率，同时也在生态系统中扮演了传播植物花粉和种子的小飞侠。第6名，佛法僧鸟。首先要说明一点，佛法僧鸟虽然名字高大上，但它可不自己动手盖房子，它是个租房族，不过不是随便挑个树枝搭窝，而是专业找二手房住。它喜欢利用自然形成的树洞、啄木鸟旧巢，甚至有人类废弃的电线杆孔洞或墙缝作为新居。你可能会觉得，这不就是懒吗？错，这叫资源优化利用，避免了不必要的建材浪费，可以说是鸟界的环保达人。但是奇特之处可不仅仅是租屋。佛法僧鸟在选择巢穴的时候，标准非常严格：一要通风好，不能潮湿；二要视野广，便于观察天敌和猎物；三，离人类活动区域不能太远。这听上去是不是像极了某些都市青年的租房标准？如果说喜鹊石树上造别墅，那么佛法僧鸟的窝就像是市区小户型精装 loft。不过最让人啧啧称奇的是，它的巢里居然有熏香功能。科学家发现，佛法僧鸟会故意在巢中堆放某些植物的叶片，比如印度楝树或桉树。这些植物本身就有强烈的气味，还具有杀菌驱虫的效果，这就相当于给自己的房间放上了天然驱蚊器和空气净化器，既杀菌又清新。其他鸟类顶多在窝里塞些羽毛，佛法僧鸟倒好，直接搞起了室内香薰。这是哪位懂生活的佛系租客啊？巢虽然简单，但里面的育儿事业却极为讲究。佛法僧鸟在育雏期间非常警觉，它会用极具欺骗性的叫声和杂技般的飞行动作来迷惑捕食者，哪怕是蛇或者猫头鹰接近巢穴，它也会毫不犹豫地冲上去，发起声东击西的攻击。这种保护后代的本领不仅是智慧的展现，也让它的奇葩巢名副其实的成了安全屋。第5名，剪尾鹩。剪尾鹩是一种生活在北美中部的鸟类，身形中等，最显眼的就是那条超级夸张的剪刀尾巴，比身体还长，一飞起来像剪刀在空中划出漂亮的曲线。但是比起它那飘逸的外表，它的筑巢行为才是真正的放飞自我。一般鸟类造巢都追求一点实用性、稳固、隐蔽、舒适，但剪尾鹩不这么想，它造的巢看起来像一个杂物堆，甚至像某个流浪汉的背包。巢的材料五花八门，不光是树枝和干草，里面还有塑料袋碎片、烟蒂、铝箔纸、鞋带、废弃耳机线，甚至有记录显示，有只剪尾鹩竟然用了一段安全带。科学家曾经调侃，他们的鸟巢可以开个跳蚤市场了。这到底是审美独特，还是资源匮乏？其实是两者兼而有之。剪尾鹩对垃圾似乎有种奇怪的偏爱，它们经常出没于人类活动频繁的区域，比如公路两旁、农舍周围、城市公园。这些地方当然天然就富含各种废弃物，于是剪尾鹩就近取材，把看似无用的垃圾统统变成装饰品。而它之所以敢这么造巢，跟它胆子特别肥也有关。别的鸟巴不得把巢藏在树荫深处，剪尾鹩却偏偏把巢建在显眼的高处，电线杆顶上、监控摄像头上，
甚至红绿灯上面，他的逻辑可能是：你敢动我，我就飞剪刀吓死你。他们护巢极为凶猛，任何靠近巢的动物，包括猫、狗，甚至人类，都会被剪尾獠，成群围攻，俯冲追着啄，气势堪比街头混混打群架。让人惊讶的是，这种破铜烂铁风不但没有影响到下一代，反而还起到了某些积极作用。有研究发现，剪尾獠巢中加入塑料制品等异物，对某些捕食者来说具有驱赶效果，可能是因为异味或者干扰视觉，更别说有的材料甚至有隔热和排水功能，堪称阴差阳错的建筑奇迹。当然，这种垃圾筑巢流也引发了一些生态忧虑，如果垃圾太多，会不会影响雏鸟的健康？塑料是否有毒？这方面还需要更多的研究。但从目前看，剪尾獠倒是活得很潇洒，用行动告诉大家，再普通的材料，只要你会搭配，也能变成独一无二的家。第4名，凤头地鸠。先来说说凤头唇鸠这位主角，它是生活在澳大利亚的特有鸟类，全身灰蓝色，头上有一撮显眼的羽冠，看上去就像鸟界的小朋克。别看它外表精致高贵，生活方式却异常朴素，尤其在筑巢这方面，简直能把极简主义发挥到极致。凤头唇鸠的巢通常建在灌木丛或小树上，一般离地不高，也不太隐蔽，这已经让人有些担忧它的反侦察能力了。但更夸张的是，它的建筑材料和施工工艺，其他鸟妈妈都忙着闲草闲叶，筑个结实点的家，凤头唇鸠却只是随便剪几根细枝，草草堆出一个稀松平常的平台，甚至连底都不怎么铺。它的巢几乎是镂空的，简直就是一张透气的树上烧烤网。最神奇的是，这种看起来一阵风就能吹散的简陋平台，凤头唇鸠却照样用来孵蛋养娃。它一般会下2颗蛋，然后静静地趴在那个稀疏的像忘记装修的巢上面，眼神仿佛在说：将就一下，能用就行。如果有风吹过，甚至能从下方清楚地看到它蛋的形状，有时候连屁股都遮不住。在安全性这件事上，它可能是全鸟界最佛系的存在。那么问题来了，这么敷衍的巢，它的小宝宝怎么没摔死呢？原来凤头唇鸠的蛋有一种特别的粘性，能牢牢固定在巢上，而且它孵蛋的时候非常安静，也尽量不动弹，尽量不给那不靠谱的平台增加额外负担。至于小鸟孵出来之后呢，运气好的会在没掉下去之前学会飞行，运气差的可能真的会从天台摔下去。进化在它们身上可谓是一场紧张的速度游戏。不过科学家们研究后发现，凤头唇鸠这样马虎的巢其实也有一些意想不到的优势，比如它不费多少材料和时间，几乎建巢效率全鸟界第一。巢太简陋，反而不容易吸引捕食者注意，而且通风极好，适合澳洲那种动辄40度的干热气候。所以凤头唇鸠虽然建巢敷衍，但也不能说它没脑子。这或许就是自然界的另一种智慧，用最少的投入完成最基本的需求，既节省精力又降低风险，完全是一套打工人哲学的野外翻版。第3名，白头鹎。白头鹎可不接受那种毛坯房，它的巢不仅结构讲究，还堪称生态建筑的典范。别看它个头不大，但这位自然界建筑师可精得很，从选址、材料到建造工艺，每一个细节都藏着门道。首先是选址，白头鹎喜欢把巢安在灌木丛、藤蔓之间或者高高的树枝上，但更让人惊讶的是，它们有时也会大胆入住人类的阳台、灯箱，甚至电线杆，完全不怕人。这是一种非常混搭的生活态度，既要远离天敌，又愿意与人类共享空间。有学者调侃说，白头鹎是最懂城市生活的鸟。再来说材料，你见过用纸巾、塑料袋、羽毛、草巾，甚至碎布头搭起来的鸟窝吗？白头鹎的巢就是这样五花八门，看起来就像是鸟界的拼贴艺术。它们用干草和根须当骨架，再用蜘蛛丝或植物纤维粘合，最后在巢内铺上软绵绵的羽毛或棉絮，打造一个保暖又柔软的婴儿床。有研究者专门拆解过白头鹎的旧巢，发现里面甚至夹杂了人类丢弃的糖果包装纸和碎毛线。
说他是环保大师真不为过。白头杯的巢还是半开放式的，有点像一个斜插的杯子，从侧面或顶部敞口，但不完全暴露，利于防雨防晒。更妙的是，整个巢呈现出一个非常均匀的椭圆形或半球形，稳固又隐蔽，能很好的藏住鸟蛋和雏鸟。你以为它们是随便糊上去的，其实这可是经过无数次嘴工精细调整的结果。白头杯妈妈会用嘴巴一点点叼着材料排列、拍打、压紧，每一片羽毛的朝向都不马虎，而且它们筑巢的速度非常惊人，从头到尾只需要几天时间就能搞定。有时候一对白头杯夫妻通力合作，母鸟筑巢，父鸟护卫，还会轮流警戒临近猫狗或好奇的人类。他们不仅效率高，还对邻居有一套容忍机制，同一个小区里能容下好几对白头杯建巢，彼此间井水不犯河水，可谓鸟界和谐社群的典范。更有趣的是，白头杯的巢在使用完一季之后，有些会被他们回收利用或加固再用，甚至扩建。也就是说，他们不仅懂设计、会装修，还很会复用资源，这比某些只住一次就弃置的鸟类聪明多了。第2名，园丁鸟。在鸟类界里，论谁最会装修园丁鸟，如果敢认第2，那几乎没有鸟敢认第1。他们造的巢简直比一些艺术馆还讲究，像婚礼会场，像迷你建筑，还自带园艺设计和软装布置，能把一堆树枝和果皮搞成审美炸裂的时尚秀场。但等等，我们得先说明一个重点，园丁鸟的巢其实不是用来住的，它不是鸟窝，而是求偶用的情趣小屋。园丁鸟主要分布在澳大利亚、新几内亚一带，大约有20多个品种。雄性园丁鸟为了吸引雌鸟，会花上好几周甚至几个月，亲手搭建一个精致的展示馆。这种展示馆有个专属名字，叫凉亭巢。你可以把它想象成鸟版的样板房，或求爱舞台，或者鸟类界的求偶豪宅。不同种类的园丁鸟装修风格也完全不同，有的喜欢极简灰蓝风，比如知名的缎带园丁鸟会专门搜集蓝色的小东西来装点自己的凉亭，蓝色果子、瓶盖、塑料片，甚至人类丢弃的蓝色吸管。他们会把这些蓝色物品按照颜色深浅、大小顺序精心排列，简直像在做一场色彩心理战。还有的园丁鸟走自然系路线，用蘑菇、苔藓、彩色花瓣来铺地毯，有些种类甚至会使用木炭和浆果汁，墙会亲自涂鸦，把凉亭内部涂成心仪的颜色。这些行为完全不是随机乱涂，而是经过反复试验之后的艺术创作。雌性园丁鸟会飞到凉亭前参观考察，它们不会立刻表态，而是像面试官一样东看看西瞧瞧，枝条搭的是否笔直，摆设是否对称，颜色协调不协调，有没有掉漆或者凌乱。只有那些既稳固又美观，并且布置的别出心裁的凉亭，才有可能获得雌鸟的青睐。如果你以为这就结束了，那就太低估这些鸟中装修大师了。有的雄性园丁鸟甚至会表演舞蹈秀，在凉亭里扭来扭去，展示自己身上的羽毛光泽和跳舞技能，就像在说，不仅会装修，我还有才艺呢。令人啼笑皆非的是，竞争实在太激烈，一些园丁鸟会偷别人的装饰品，甚至趁对方不在家时偷偷拆掉对方的凉亭。园丁鸟界的装修大战堪比真人秀，斗智斗勇，花样百出。科学家曾尝试用不同颜色的人工物品，如塑料盖，来干预园丁鸟的布置，结果发现它们对颜色和位置极其敏感，只要你偷偷挪动几片装饰，它们第2天一定会亲自纠正。这说明它们有非常强的空间感知和审美偏好，远远超出我们对鸟类智力的传统印象。第1名，编织鸟。编织鸟可不是普通的筑巢鸟，它们不仅要建巢，还要装饰自己的小家，搞得比人类还讲究，甚至可以用彩色贝壳、闪亮的小石头，甚至塑料片来点缀，这让它们的巢变成了鸟界的艺术展，让求偶成了视觉盛宴。先说说它们是怎么编织巢的。编织鸟用嘴巴和脚爪，把细长的草茎、树叶纤维甚至花瓣缠绕交织，像织毛衣一样，一层层往上叠加，形成一个圆形
或者悬挂式的巢。这些材料不只是随便扔，他们会特意挑选那些柔韧性好、耐用的植物纤维，保证巢既牢固又舒适。细看它们的巢，甚至会发现像编织篮子那样的纹路，真是让人大开眼界。更神奇的是，这些鸟的巢不仅是栖息地，更像是展示橱窗。雄性编织鸟为了吸引雌鸟，会精心布置巢周围的环境。它们会搜集五颜六色的羽毛、果实、贝壳，有时甚至捡人类丢弃的闪亮小物件，放在巢旁边，就像在布置一场视觉盛宴。这些装饰品的颜色越鲜艳，数量越多，雄鸟越受欢迎。可以说，编织鸟是大自然中最会用心经营的单身汉。你以为这就完了？这些鸟儿还会改良设计，根据不同的环境、季节调整巢的形状和材料，甚至会用特殊的结绳技巧把巢牢牢固定在枝条上，防止风吹雨打让巢掉下来。每一只编织鸟都像个建筑师，靠自己摸索出最适合自己的巢。编织鸟巢的奇特之处还在于它们的社交功能，有些种类的编织鸟甚至会建造鸟巢大到几只雄鸟会在同一条小径旁搭建各自的巢，形成一条绚丽多彩的求爱街，让过路的雌鸟一次性挑选心仪的对象。你可以想象，那画面简直像鸟类版的艺术区，每个巢都是独一无二的艺术品。科学家们对编织鸟的研究也发现，这种复杂的编织行为其实是它们大脑智能的体现。它们需要记住每个装饰品的位置，还要学会用嘴巴和脚的协调动作完成复杂的编织，绝对是鸟类中的手工艺大师。好了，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所有内容，哪个让你印象最深刻呢？欢迎在下面的评论区里告诉我们。如果您喜欢这期视频，记得帮院长点个赞，感谢您的收看，我们下期再见。